因为大家好，我叫杨道金。今天我要讲的故事是《北方和太阳》。天气很好，北方把天空里的云都吹走了。北方对着太阳吹牛说：“看，我这么快就把云吹走了，我真强壮。”太阳说：“胡说八道，我比你强壮多了。”北方说：“我才不相信呢。” 他们争执不休。北风看到一个行人走在路上，他想到了一个主意。北风大叫道：“看那个行人正朝这走来，让我来证明我有多强壮。我要强迫他脱掉外套。”哈哈，你做不到。太阳笑了，你就好好看着吧。北风，吹呀。 行人看风越来越大，赶、啊、紧扣紧了他的外套。北风有点急了，他尽力吹去，但是行人没有脱掉外套，还紧紧的抓住了衣领。太阳笑着说：“哈哈，看看你，现在轮到我了。”说着说着，太阳向游客伸出了胳膊。 行人感觉到很奇怪，哎呀，天气一下怎么变热了？行人脱下了他的外套，太阳更开心了，哈哈，我让游客脱下了外套，太阳得意地说：“好吧，你赢了。”北风说完，灰溜溜的飘走了。谢谢大家。